1、2、3，哇！好了，我要下去了。我真的在坐船的感觉。那怎么下？掉下来了。这看起来很不优雅。哇！自己还喷到自己。爸爸，还想换个位置。你想换个位置啊？还在喷水。你要下来了吗？等等。来吧，一下。全身都湿了啊！而且爸爸我们一直往那边移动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可是你有没有发现，其实我们是往另外一边移动？因为海浪是往这边飘，对不对？哦，嗯。恭喜哥哥！恭喜哥哥！恭喜哥哥！恭喜不到，他走太远了。耶，你好弱！耶，恭喜哥哥！爸爸小心东东哦。东东，你要上去了？你要上去吗？你好弱，我拿不到我。而且换一个位置。你好弱。有没有玩沙？有没有玩沙？因为如果要玩水的话，游泳池里面还有个水利泳池可以玩水啊。这边比较大。而且我忘了帮你带那个，你帮他买那个小天鹅。哦，对哈。要不要玩沙？因为饭店没有沙，只有这边有沙。如果玩水的话，饭店就有水了。好啊。爸爸不一样，在蓝天大海下玩水。东东要掉的感觉，掉捞起来就好了。妈妈说的对。你要下来吗？